继续回答。其实很凑巧，我们这个阶段4位发言人都是律师。其实我觉得今天的主题就是把89和文革联系起来讲，其实是可以到的。很多人可能没有注意到这个，我先讲一段，然后讲一讲我自己对文革的认识，然后我们结合89和文革对现在的评判。其实我们知道89到最后走向军队清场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邓小平个人的原因，是因为邓小平掌握了一个军权，然后邓小平自己非常恐惧民众这样一个运动。那么当时邓小平其实是非常的担心，他认为89学运民运是文革重演，他认为自己和他的家庭还有他那一代会遭到毁灭性的打击，这是他最终动用军队清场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那么我们不得不说，邓小平的看法是错的。邓小平为什么对文革有错误的认识，其实和他自己在文革中经历有关系。1975年的时候，邓小平当时他这个发起了这个整风的时候，这个毛泽东担心邓小平在他死后会清算文革，所以75年的时候，其实毛要求邓出面主持一个关于文革的决议，历史决议，但是邓小平拒绝了。邓小平那句话就是说：“我是桃花源中人，不知有汉，何六问尽。”邓小平确确实实是不知道文革是怎么回事，所以到了89年的时候，他自己，当然整个80年代的时候，哪怕胡耀邦曾经想过要求中共中央党校或者其他人研究一下文革是怎么回事，但是邓小平就用了这5个字，叫一粗不一细。实际上文革到底怎么回事，邓小平是不知道的。所以到了89年的时候，面对4、5月份这样一个大规模的学生运动、民众运动起来的时候，邓下意识以为那是文革重演，他自己要被打倒。这其实是，就是说中共党内高层他也不知道文革是一场怎么回事。你像文革结束之后不久，胡耀邦当时要求这个党校研究文革怎么列出多少个问题，他也不知道，胡耀邦也不知道中共那天发生了什么，在文革中做出的决定，他们自己都不知道。所以他们自己对自己错误的历史决议、错误的历史认识而误导，之后走向了64这样的历史悲剧。那么我待会儿就要讲一下文革和64其实是有共同点的。非常明显的2个共同点，那么我就从这2个共同点出发，我会讲一下我自己对文革的认识。文革和64两个，就虽然说文革是一场持续10年很久，或者是哪怕有一些人主张2、3年文革的，也是说到66年、68年，时间也比文革也比那个64的那个50天到60天那个时间要，文革和89这个时间点会差很多。但是有一个共同点，就是说。其实这2个点，我们不管说文革2年、文革10年，还是说89民运50年、60年，这都是中共建政以来77年以来至今为止仅有的2次民众大规模的上街，要求言论自由和结社自由，或者游行示威自由的，只有这2次。大家想想，其实就是这样的。在文革初期的时候有这么一场，当然这2个实际上发起的过程是不一样的。在文革初期的那一场。所有人都上街，当然那个规模更大，可能是全国几亿人，而不仅你像这个89民运的时候几千万人这个样子，几百个城市。那在文革的时候是几亿人都涌上去了，都可以上街，只要在不打折反毛的这个情况之下，你都可以成立组织，你都可以发行报纸，甚至还搞一些这个规模更大的。那么在89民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学生上街也好，学生这个示威也好，最早其实要求也是要新闻自由。要出版他们自己的这个报纸，要成立他们自己的团体。当然，高自联公自联这些都是被共产党不能承认的。其实文革和64在这一点上是一致，就是说，中共是绝对不允许人民享受结社自由，人民享受言论自由，人民享受游行示威自由，这个是不允许的。然后文革和64的结局其实也是一样的。那文革从一开始毛清洗官僚，清洗党官僚。最后结果他反而建立了一个军事官僚，这是在中共9大的时候，毛对这个林彪说的，说苏联骂我们军事官僚专政，毛自己承认了这一点的。当然毛对这一点不满，所以后来又导致了林彪被清洗，林彪叛逃。但是结局文革是这么结束的。到了76年毛死之后不到1个月，就是党官僚和军事官僚勾结在一块儿，华国锋和叶剑英勾结在一块儿，发动军事政变，结束了毛的这一场文革。那么64其实也是一场类似的，包括鲍同说64就是一场政变，邓小平发动了对赵紫阳的政变，也是用军队结束了这一场政治斗争。这其实是文革和64的2个共同点，就是其实都是起因于大规模的民变，
民众上街要求表达自己的诉求，我们不管这诉求是什么。在文革的时候呢，是说我要在奉旨造反；那在这个64的时候，在89民运的时候，不是，民众是要求真实的自由，但结局都是用军队介入清场，包括像在64一样，包括像在这个76年4·5运动一样，都是用暴力方法，当然包括76年的这个抓四人帮一样，军队介入才结束这样一个中共党内的分歧也好和民众的分歧也好。这就是8964和文革之间的我认为最大的共同点。我再讲一下我自己10年前写一篇文章对文革的定义。我念完这个定义之后，我就讲述一下最终我们到了现在我们怎么来认识。我对文革的定义是，我是用普世价值和博弈论的出发，我把文革定义为是在大跃进的失败和国际共运以及当时冷战格局大背景之下，由中共的元首毛泽东发起，裹挟了几乎全体国民参与的长达10年之久的一场斗争。期间，各个的参与和决策主体依据自身掌握的不完全信息和自身能力的认知，为维护自身的政治、社会、经济等综合利益而进行一场连续博弈。博弈形式的最突出的特点就是群众运动，也可以称为造反和暴力清场。参与者的最主要的3个身份标签分别是军队、文官（就是党官僚）和群众。那么根据参与者的观点和表现，可以把他们分为激进派、中间派和保守派3类。在这长时间的博弈中，各个群体的身份、地位、利益目标、博弈手段、结盟不断发生了变化。需要注意的是，中国虽然当时到现在也是一个单一集权制国家，但由于各个地区、单位、民族之间各种巨大的差异性，使得各地的博弈过程和结果并非同步。那么总的来说，毛泽东以反修正主义、反政变为口号，运动举动进行了清洗官僚的文化大革命，打烂了中共的党官僚，但是却最终被动建立了一个更为保守的军事官僚制。毛出于对军事官僚专政的不满，继而引发了文革中期林彪牵制其中的未遂政变，就是林玉国这个事情，也导致了党官僚的重新回潮。那在毛死之后，立即就遭受到群众的反抗。现在死之前4·5运动就有了，但是真正的结局是毛死之后，党官僚和军事官僚联手，以正面的方式结束了。这是我对我的定义。好，那么接下来讲一下，就回到现在。我刚才已经讲了8964和文革之间有相当大的连续性共同点。那么我们现在在认识中国的时候，77年中国一贯这个掌握政权，当然它从建立苏维埃到现在已经将近100多年，90多年了。我们其实我们经常过度的执着于它的特殊性。比方说最近10几年，习近平怎么样？习近平和江泽民和胡锦涛的区别怎么样？那89之后改革的第2场改革和89之前的10年的改革怎么样？那按照更多人讲法，就是文革和改革对比怎么样？其实我们如果平心而论的话，包括像张杰，包括像叶律师讲的，那中共统治几十年来最大特点就是它集权主义的体制，它并没有发生变化。它只是中间或许会有一个变化，文革前17年，文革10年，文革之后的几年，那89年之前10年之后，它肯定会有每个阶段会有自己的特殊性啊。共产党集中的或者说他说他主要任务是什么，主要矛盾会有区别。但是在他的集权主义体制，在他的不允许人民、不给人民以言论自由、结社自由，所有这些点上，它是一致的，是没有发生变化的。我们过度的关注它的割裂性、特殊性，而忽视了它的整个体制上一个连续性、不变的这个特点，我觉得是不利的。那刚才叶律师也讲到说这个国际格局，我觉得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就像我们今天这个招牌上有一点打的一个机构，就是台湾民主基金会。其实我们的结局，我们民主运动的在中国未来这样，其实是和地缘政治和台湾有很大关系。就是单独靠我们自身这些人追求民主运动的人说，直接在中国我们重新发动一场民变，可能性确实不大。当然不代表说我不能做这个工作。像胡平老师一直讲，我们重新点起对非暴力这样一个就是这个运动的一个信息，继续发动，这是我们应该做，我们肯定需要做。
但是我们也不可能忽略一个地缘政治这样一个大的对抗的时候。你像文革期间的时候，有这个在文革期间发生了一场很大的国际局势变化，就是说尼克松去访华去了，因为毛泽东和苏联的这样一个军事冲突，使得美国和中国反而可以暂时结合起来。那当然到80年情况这样。6次之后，为什么不到3个星期，布什总统要派他的国安顾问秘密的飞到北京？那也是因为当时他要拉拢中国对抗苏联。那么现在我们面临一场格局，我们不可能仅仅谈我们让一场运动是怎么回事，我们也要看到，那在当前中国试图侵略台湾、拿下台湾情况、改变地缘政治的情况下，我们一定要在这个过程中发出我们的声音，起到我们的作用。我觉得我们中国，尤其是我们这些追求民主、爱好民主的人，有一点，不管其实我不太在乎你的统独立场是什么样子，但是有一点，我想我们大家都能接受，用武力的方式，用中国共产党用武力的方式占领台湾，这是我们不能接受的。首先，它是错误的，其次是伤害我们利益的。不管怎么样，那我们这些人在之前应该先做这些工作。所以到最终，我有2点意见，就是第一，我觉得我们认识中国，更重要的是要看到中共国，要看到它的连续性，而不是说各个阶段有些特殊性，当然是有的。第二，我觉得尤其在目前这个时刻，我们这些中国民人更应该在台湾问题上发出我们的声音，而且带动更多的中国人和国外人和外国友人